复活节对欧美的小朋友来说，就是在院子里面寻找复活节彩蛋以及复活节的兔子。今年，澳大利亚的超大卖场展示了这一款 Golden Bunny，觉得创意十足，金光闪闪的，绝对符合台湾人的喜好。这个放在展示柜里面看，看起来多爽，也可以直接当做装饰。来，从后面看一下。你可以看到这三只有不同的缎带，其实这也分别代表了它是不同的口味的巧克力。这一个 dark chocolate，这一个 white chocolate，绿色的呢，黑松啊，这样看起来是金光闪闪的。额外，我们还有另外再买的这几只，整个看起来，如果直接放成一排的话，就跟刚开始的画面一样，特别壮观。然后我们来开箱这个，除了这个外，下面是它的那个生产公司制造日期，不，应该有效期限。侧面这里除了这一面，也印上了巧克力的成分。当有人问我这个是不是实心的？其实你看到的，它只有100克，当然是空心的。但是整只亮亮亮亮铃铛声音，完全是精致。这个在卖场的时候，一开始复活节前是定价8块，特价6块澳币。如果留言够多的话，我再公布复活节之后，他们到底打折打到什么骨折的价钱？来，感谢观赏。